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长万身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肆熏迷，苦否加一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，文恶妆容，文道明聪。存阳醒察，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粗浮躁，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室无欺，26慎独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效百水，一生洁清。灵不伤察，直不进诈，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敬礼修身，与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至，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戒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，过误惮改，富有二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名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克逐悌己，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混为圭臬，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无力为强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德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。鸡肠鸟肚，无扫不明。空中照摇，无中生有。一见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骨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许有弊端，不骄寡幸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常有未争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护一城。孟子信。
战，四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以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控胡第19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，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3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，合同印证，奈何已逝，独忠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蘆荟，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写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笃敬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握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哉勿呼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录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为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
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而来救，不堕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练弘法显神通。扯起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唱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弟诗子婷。赵长明，愿将以上愿将以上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
四手四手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圣慈慈昭格昭格采纳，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点传师，谢谢领任，谢谢各位前贤，让后学有这次机会能够学习导读，谢谢，晚安，谢谢大家谢谢啊一起动经哦。谢谢师平浅显慈悲。怎么法师越来越花了？感恩啊，父亲的慈悲。这永远18岁吗？感恩这个很花，各位这个点传师慈很花悲。哦，感很恩。漂亮哦。头，这个是领巾啊，领巾后学自己绑的。这是不是你妈妈的领巾，你拿来装起来哦？啊，爱漂亮，这么爱漂亮怎么办啊？越来越漂亮，越来各位点越棒。传师，各位领队，各位会领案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哦。晚安，晚安，再见哦。前贤们晚安啊，再见啦。